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海丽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 recipe 是在印度广为流传的姜黄茶，成分简单却具有很强的医疗价值。经常服用可以减少身体炎症，改善消化系统疾病，提高免疫力，对防癌抗癌也有一定的功效。单纯服用姜黄是不能被人体吸收的，反而增加体内重金属的含量。在食用姜黄之前，有3点你一定要知道。Turmeric 姜黄中所含的姜黄素 curcumin 需要3个条件才能最大限度地发挥它的价值。第一 ，add fat， 因为 turmeric 是油溶性的，和脂肪混合使用可以促进人体吸收。常见的健康的脂肪有油类的，比如说 coconut oil 或者是坚果类。第二是加 black pepper， 美国实验研究表明，加一点黑胡椒可以增强姜黄20倍的功效。第三就是加 heat， 热量可以激活姜黄素的水溶性，但是不需要很长时间，控制在10到15分钟以内。那好吧，我们现在开始吧。制作2杯姜黄茶所需要的食材有1个 tablespoon 新鲜切碎的姜黄，大概1个英契的长度，切薄片或者切碎，也可以用1/2 teaspoon 的姜黄粉来替代。1个 tablespoon 新鲜切碎的生姜，大概1个英契的长度，切薄片或者切碎，也可以用1/2 teaspoon 的生姜粉来代替。1/4 teaspoon 的黑胡椒，或者是撒几滴黑胡椒，1个 teaspoon 的 coconut oil 椰子油，1个柠檬和少许蜂蜜。我还会加1/2 teaspoon 的小豆蔻粉。cardamom 的功效主要是缓解打嗝、肠胃气胀、消化不良，也可以不加。最后就是2个 cups 500毫升的水。将水倒入锅中，加入姜黄、生姜、豆蔻粉、橄榄油、黑胡椒，稍作搅拌。炉子调到中高温，开始煮。煮到姜要沸腾时关小火，大约8到10分钟左右即可。煮好的茶水倒入杯中，加入新鲜挤榨的柠檬汁。等茶水冷却后，可以加蜂蜜增加口感。蜂蜜也有天然的抗菌消炎的作用，但过高的温度会破坏它的活性。就这样，一杯清香鲜亮的姜黄茶就做好了。淡淡的品尝，有姜和胡椒的辛辣，还有麝香和甜橙的清香，让你感觉精神充沛，是美好一天的开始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 recipe， 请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分享你的评论。我会在下一期视频里分享一个适合晚上睡前饮用的姜黄饮品。不要忘记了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一期视频见哦。